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个时候在分类里面再把它的那个我们叫做分级的符号哦压上去，那就很可以清楚的知道，如果我不讲它到底是通用休闲还是永久探险，这个又开始换啊，就是刚刚的管理分类，但是又套上了使用者分类，哦，又套上使用者分类。但是如果大家不要看这个，我们讲通用性的语言来说的话，你就可以看得到，你就可以知道，就是说，如果今天要带我的小孩跟爸爸妈妈，大概就是选这一类；我如果要跟三五好友，比较简单轻松型的，要过夜型的等等，哦，大概就清楚知道这个步道它所存在的环境是什么，哦，好。刚刚的大概我们把国内的一些分级分类的东西稍微讲一下，有没有问题？很无聊哦。那个啊，像那个台湾国家公园爬山自己又分啊 ，A、B、C、D、D plus 还是 C plus？ 那它是白月。没有，那是规定你要去爬白月的时候，比如说你先要走合欢，走过合欢山、合欢东、石门，那个很简单嘛，对不对？你就下车以后上去半个小时就下来，那是石门山，所以那是 A。你假设啦，那是 A， 因为我不知道 A， 我知道它有分 A、B、C、D， 但是 A 就是这类似像这种比较简单轻松的，因此你要去爬嘉明湖。嘉明湖是湖台湾，但是嘉明湖可能归类是在 C 或 D 假设，但是你没有走过合欢山，你就不能马上去走嘉明湖，这个概念，这样知道？哦，那可能奇来规定可能在 D 或 E 了，所以你没有去过合欢山，你没有去过合欢东，你没有去过合欢西，合欢西可能归类在 B， 因为合欢西的路程比较远离步道，哦，所以它。它是归类爬山的禁忌，欸，因为实在太这几年实在太多出事了，哦，所以这是玉山还是哪一个？我忘了，好像是玉山国家公园规定的。雪霸山，因为国家公园也没有统一，所以我刚刚讲的只是泰鲁格的那个分类，阳明山的分类又不是这样子，阳明山国家公园的分类也不是这样子，哦，然后刚刚讲的。那如果刚刚讲爬山规定，就是学霸分出来的，啊，没有哈。像那个新北天阳国那个分类啊，然后大兰不是就分在最旁边那个等级嘛？对。可是事实上可能又经过了一些修，之前有一些修古道啊等等的，那它可能就不是像那个原来定义的说它维持非常原始的状况。它还是会有人进去做一些维修的动作，那是它等级就会再往下。有可能，因为我们可能在踏勘路线的时候是荒野级，那我们现在鼓励的像一些义工队、里山义工队或是淡蓝，不是那个蓝天队，他们可能最后修会变成原野级，会有这种状况。但是通常，除非你是在走踏勘路线的，啊。或者大概都是在郊野跟原野的这个路线上去走，那确实有可能会降级的，那也有可能会升级，因为可能比如说原野级，然后它的其中某一个路口崩塌了，崩了两年以后就会变成荒野级，只是说我刚刚有一开始就讲那个东西分级就是一个参考，不要太执着，哦，不要太执着，但是我们还是要需要知道，就是说。这些不同的级，你将来在，将来在施工的过程或者在施作的过程里面，它的环境是怎样？所以你应该稍微的注意，就是给一般的公部门，假设一般的公部门不要说连荒野级它都要去铺石板，那这样就会很奇怪，哦，但是民众都希望铺石板，因为走过去都不会脏，然后路基又清楚，所以为什么就是有时候，公部门也希望我们有一些东西可以去抵挡，就是好，因为我们分离出来，它是原野级，原野级的原野型的里面，在步道的施作上面，就政策上面就是不能够用石板，或是不能够用外来的构造物去做，应该是用就地取材的方式去整理，哦，这种方式，那
慢慢民众也得接受这样的一个部分。我们在福州山那时候剩下那短短的200公尺是一个比较自然的步道，但是问题是自然的步道就出现一个问题，就是它就会积水泥泞。那一积水泥泞以后，我们讲的民众去走，有时候搞不好他只是穿了休闲鞋去走，他就不喜欢走这种东西，所以后来就要求政里长就希望争取一笔经费，然后就把水泥就再铺上去。可是山友就认为难得已经保持一个自然的步道，不应该再铺水。可是这个，但是泥泞是大家不喜欢的，哦。但是因为我们一般常见的就是遇到泥泞就是铺水，或是铺石板，就让它不会泥泞就对了。可是其实泥泞用自然的方式也可以去解决，然后还是可以维持一个自然的环境，哦。这个你们慢慢再多参加几场次的那个步道的修复以后，大概就会有感怎么去解决泥泞，然后又不是用外来的材料，可以用自然的方式做。好，没有的话，我们要中间要休息。我稍微继续往下讲一下，我先把案例讲完，哦，案例讲完再休息。好，美国的。美国呢，也许在前面民间或者是在你们一开始的那个里面有讲到，因为美国通常这种大陆型的国家，比较法治型的国家，它都有一系列法的规定来支持它后面要怎么做，哦。那一样的，1986年的步道法，然后他把整个分工也分得很清楚，然后包含他的整个的职工组织，哦。几乎后续上它有很多的步道都是靠地方的志工组织，那这个地方的志工组织也许是他们所谓的基金，或者是公部门拨了基金出来去成立这样的东西，然后出钱出力等等这样去做。然后它在步道的优先的评估里面，你可以看得到安全性，安全性，但是安全性不代表四周全部施设围篱就是安全，安全性不等于这些栏杆，也不等于护栏的这个部分。然后资源的破坏性呢，使用的强度性呢，它大概有这些评断，那当然它在它的步道分类，它还是有谈它可能是国家休闲步道啦，所以你经常可以看到 scenic way 啦，或者 scenic trail 啦，或者 historic trail 啦等等这些东西，那这是它分，就是它这样去称它，但是如果就步道的分级来说，我们这边开始要讲到 ROS 的东西，所以等一下我们一个相当里面会谈，因为ROS 基本上来说，它是用自然的环境去做一些分级，基本上它就是分成五级，分成五级。然后你可以看得到它刚好跟我们刚刚讲的反过来，一级是代表完全没有开发，完全没有开发。那他在讲他的那个路径跟人流里面来说，因为他讲的是 traffic， 你如果看到，我看一段英文版。不过那个延伸阅读里面有，不是那个两个网站里面那个 trailing 里面那个网页里面都会有，我回去。你可以看得到我们讲的路径，这他这边讲的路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路感，或者是路基的那个明不明显性，所以他在一个未完全开发的过程里面到完全开发里面，你可以看得到。在路径上面，一个是片面或者是不清楚，可是到了完全开发以后，它就变成了步道的宽度是可以注意双向通行，那通常大概都是在2公尺到3公尺，而且你可以看到从柏油跟外来的材料到最后面，它是需要找路的，或者是它只有自然的元素存在这个里面，那如果是简易跟低度开发，
你可以看得到它几乎没有人工的铺面哦。我有时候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就会觉得自己有点点困扰。差别度在哪里？但是还是有列维的差别。可是外国人就很奇怪，他就是用文字来叙述这些东西以后，他们的设计师或是他们的管理者就可以依照这个东西来执行。但是有时候落到台湾以后就不行，你一定要有定量的东西出来。可是你很难去讲，几乎没有人工铺面是90%没有人工铺面，还是85%没有人工铺面？哦，可是他们大概就是用这种哦，可你可以看到，只有自然元素，基本上是自然元素。那个基本上跟几乎没有人工铺面差别在哪里？哦，所以大概，但是等一下慢慢看，他们有他们的，就是刚刚我。新北我不是有5级吗？有那个6级吗？有照片吗？等一下他们也有照片来谈。那其实1、2级确实是蛮相近的，然后2、3级又很相近，3、4级又很相近，是就是临在旁边的基本上都稍微偏差一点点，大概它就会偏到另外一级去。好，不过就是概念上了解就好，然后清楚，然后知道我们要做什么，然后对环境友善就对了。好，大概是这个概念。哦，但是因为太靠近都会的地方，所以你不得不去满足很多一般人需要用上的东西。哦，所以有时候使用者再加进来也是一样，自然的障碍物也是一样。你可以看得到，从常见、从偶尔、从不常见，然后到几乎没有。哦，这个是过去的读整个案例里面，国外经常就是用这种口头上的叙述的东西啊，去谈这些事情。所以步道的情况、自然物障碍物的情况、设施的情况一样，这里还是会讲到标示。哦，还是会讲到标示。哦，所以在未开发型的里面，他也会建议就是可能是满足最低的需求，甚至于是没有。哦，甚至于是没有，而是到了第5级哦，会有不同样啊，使用的经验，等一下我们会，你刚刚有看到我放几张在低海拔的那个地方，你会看到很多人在爬山嘛，那3张啊，那种经验大概就是所谓的4、5级，可是你们只是3、5好友去高山上走路的那种经验，就是所谓的。2、3级，然后偶尔你们走一些踏勘路线，可能就2到3个人的那种使用经验，哦，他们叫做 social experience， 这实在很难办，哦，是很难办，哦，所以有的人很喜欢独处的，他很享受那种高山野野独攀的那种，就是所谓的很荒野的，就是自然会受人为建制的，哦的这个概念，哦这个概念。好，那这个就是那一天我又因为这个课程我又上网去看了一下，就发现很奇怪，他们的网页有很大的更新。哦，因为以前我们看的都是 americantrail.com 的这个网页在讨论这些事情，然后因为我想去查 ，OK， 这个是旧的。3年前的资料，我去查 ROS 的分类，然后为了这次上课，我想说那么久了，我再上网去查一下。这是比较新的，这是2016年的，啊，这是2016年的。它是因为国家森林系统里面分级规定的里面的开发尺度，然后设计的方向跟管理的标准，啊，好，这里面有谈到 FSM 跟 FSH。然后后面的数字是它的 core， 大陆体系的国家定的东西法规以后就会很多编码，那这个部分如果大家搞工程的或者像我学景观的要去考试考那个品管师里面有个公共工程委员会有制定一个工程检验的标准，里面就有分成，也是一样，就是列可能是2353、2354
二三五三里面搞不好 -01、-02、-03，你们慢慢进去查，你就会发现里面有很多好东西，但是那些东西是否他们国家的，所以你可以稍微参考一下，因为那个看不完，那个法规的书，等一下我会告诉你，它光一个指标系统就有600多页，哦，600多页要谈，我漏下来的 PDF 要谈，哦，好，可是不管怎么样，红色的字才是最重要的。他们说了，依照步道特有的条件、地形或是其他因素，可以因地制宜，但是不要违背分级的初衷。分级的初衷是什么？就是希望能够适地，对，然后能够尽到环境保护的责任等等这些，哦，去做这样的东西就对了，哦，所以后来一样的类别一二三四五分级是一样的。只是那个它里面所谈的内容稍微开始有一点点去增加，哦，去增加。就比如说一里面的步道，它可能是单线嘛，然后线为人言，线为天然材料，然后我把它翻成线地的材料，英文是 predominantly， 就是大部分是 native 的 material，哦，然后typically 跟 native imported import 就是类别三开发了以后，开始有一些人工引进的一些材料，但是基本上他还是希望能够维持自然的东西。哦，那障碍物跟刚刚前面所谈的差不多，只是后来他有一些比较细的讲法，哦，特别是在这一个所谓的结构特点跟步道的元素里面，他有谈到在天然的浅滩啦、渡口啦，一般没有桥梁。哦，那在前面的那个步道的分级里面，它比较有这个东西，但是没有谈到这几个桥梁的东西，或者是天然渡口的东西。那在这边，它都已经把它加上来，哦，加上来，哦。OK， 哦，所以这个让大家参考，哦，让大家参考。然后标志也是一样，哦，标志也是一样，哦，它里面有不同的一个定义。就比如说第五集里面，它的标志是常见目的地的地标，常见资讯，然后是解说牌。那也就是说，这个概念就是我们到了游客中心，游客中心周边都会有开始，或是步道口开始有很大的导览牌，有没有？哦，然后导览牌旁边搞不好还有基本上的一些小的解说牌，好几面叭叭叭呈现在那个地方。可是这个大概就是完全开发的概念。当你离开了游客中心，开始走到步道，从步道的开始走走走，又岔进去更自然的步道，那你可以发觉它标示系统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到最后面你会走到完全没有标示系统的部分。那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分级概念在谈，哦，在谈。好，刚刚记得回去查这几个东西，那个 FSM 跟 FSH 的这个东西，哦，然后再来，这里面会谈到一个 ROS 跟 WROS，哦，那等一下我们会介绍 ROS， 一个是游戏机会系列，一个是 Wilderness， 就是比较原野的游戏机会系列，哦，两个大概上是差不多，哦，两个大概上是差不多，哦，然后还有个 EM7100-15 的这个，它也是一个 code， 你只要打这个标准字进去 Google 搜寻，它就有一系列的资料出来，哦，会有一系列的资料出来，然后或者是这一个连接，或者是这个连接，回去看讲义里面再慢慢搜寻，哦，再慢慢搜寻，哦。这个是刚刚讲的，那个是 Forest Service Menu 里面，哦，然后它有不同的编号嘛，然后编号里面它会告诉你，比如说环境的管理里面谈的是什么，哦，然后
recreation wilderness 或是 relative resource 的 management 好的这个部分，或者是 FSH 的这个是 Forest Service Handbook， 就是他们的标准的手册，哦，标准的手册，就跟明天介绍那个林务局的那个手册，上礼拜的，OK， 哦，就跟一样林务局的手册，那这个是他们林务署的手册，哦，林务署的手册里面，啊，哦，我看看啊 ，OK， 2309.18.4的那个 Trail Operations and Maintenance。那个点进去里面又有一堆东西可以出来，所以它里面所列的这个所有的东西大概就是你要针对步道要做管理的，要做工法的等等，哦，他们就会很强烈的，哦，这些东西，哦，好，刚刚介绍了对不对，一集一级是什么？什么？就自然。嗯。自然完全没开发了，对不对？嗯。所以他另外一个资料里面就告诉你，他要说明一级是什么东西 ，Class One， 对不对？嗯。Trail is intermittent， 就是断断续续的。嗯。所以一样，你可以看得到，这好像有 trail， 这好像有 trail。哦，就是其实跟我刚刚介绍那个荒野级的，哦，是很差不多的。啊，然后他怕你不清楚，所以障碍物，啊，哦，他就是想从步道轨迹的清不清楚谈到步道里面的障碍物。那他讲的这里面障碍物是经常会有的，而且会有一些比较重大，也就是说比较困难的障碍物是可以接受的，哦。不是的，说的好，那是指标哈，哦，就是叠石的叠石，对，好，哦，然后一些construction 就是一些结构物的特色的表征啊，哦，是什么啊，哦？所以会有叠石的啦，哦，然后 signage 啊，哦，标示的系统是什么啊，哦？所以在这个里面就不会出现任何人工物的标示。哦，在这个地方，哦，在这个地方，哦，这是第二页，然后，这是就是刚讲的，在那个自然荒野的环境里面，给你的感受是什么？就是这样子，哦，这是 Type One， 哦，然后。OK， 这个是第二类。那一样的，刚刚讲的路基路感，哦，所以还是很原始，但是稍微有一点点可以看得到的，哦，所以这是他讲的差别。然后一样的障碍物，显然的比前面的障碍物高高低低起伏、大起大落的情况稍微好一点，但是不是没有。哦，还是会有，你偶尔还是要跨倒木，偶尔还是要跨过一些陡落高低 不平的，哦，这种岩石的，哦，步道。哦，像这样的情况。他们的步道使用会比较多样的，等一下如果有机会我们讲到铺面的时候就会讲到，哦，这个部分指标，它开始有一些人造物的指标出来，但是还是基本上用自然的材质，哦，所以木头石头，哦，的这样的概念，哦，在谈，哦，然后一样的荒野环境给你的感受是什么，哦，是这个样子，
这是第三类。第三类几乎那种看不到鬼路基的情况已经不见了，所以路基相当清楚，这样知道啊？好、哦，跟刚刚的第二集的概念上面来说的话，真的是在路基上面会清楚很多、哦、然后在障碍物上面其实还是差不多一样的，好、哦。好、哦，然后结构物的东西已经慢慢的有一些人为的东西啊，包含其实刚刚前面都连气室都没有，它就是走过去就走过去了。那这里面开始有一些气室，这里面开始有一些过一些，这种可能是过在比较敏感的草原上面，它把栈道架出来，就不让游客去走到另外两边去。哦，有可能因为我判断它下面应该有一些珍稀的植物是要保护，然后 signage 开始有了，哦。就是比较制式的标示系统出现、哦、在这个地方，我们把这个看完就好了。然后这是他讲的整个环境的感觉、哦、整个环境的感觉。那以此类推，第一，等一下我们拉到最后好了。第五集，他们的第五集还是很清楚，就是还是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自然的步道，啊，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自然的步道。但是这些东西应该都有用人工的方式去修整过，然后做成，哦，不是我们想象中的我们的第五级几乎就是水泥会出现很多，哦，这样的一个概念，哦，这样概念。然后结构物需要有的跨桥，需要有的挡墙就会出现，哦，就会出现。只是环境上面来说，它还是在谈在自然环境里面的设施。但是你可以看得到，环境的经验来说的话，它开始出现是在一个有人工设施的东西，哦，有人工设施的东西，然后站在那个设施里面往自然的环境看。然后我们刚刚讲谈的标示导览解说的东西，在这个里面就会相对的清楚很多，哦，而且多很多，哦，多很多，哦，好 ，OK， 先停在这里，休息十分钟好了，哦，可以，好，好。然后如果你的手机那个奥卢妹妹或者还是有问题的话，也可以来交流一下。